家猫根本没被驯化过，它只是在利用你。科学家做了个基因检测，发现家猫和野猫的 DNA 差异不到0.5%，什么概念？你和黑猩猩的差异才1.2%，也就是说，你家那只每天蹭你腿的猫，本质上还是一头野兽。更细思极恐的是，猫从来不是人类驯化的，是它们主动选择了人类，然后反过来把人类驯化成了铲屎官。1万年前，猫第一次走进人类村庄，不是因为喜欢人，而是因为人类的粮仓里有吃不完的老鼠。它从一开始就在算计你。古埃及人发现了这个秘密，于是开始把猫当神供着。猫很好，按计划进行。而今天全球有6亿只家猫，科学家说这根本不叫驯化，这叫猫对人类长达1万年的寄生计划。但我今天要告诉你的不是这些你可能已经听过的故事，我要告诉你一件更细思极恐的事：猫可能正在从生理层面改造你的大脑。2020年，捷克寄生虫学家贾罗斯·拉夫弗莱格发表了一项持续研究20年的成果。他发现全球大约有20亿人体内携带一种叫弓形虫的寄生虫，这种虫的终极宿主只有一个猫。更恐怖的在后面，感染弓形虫的人会对猫产生异常强烈的亲近感，他们更愿意靠近猫、抚摸猫、收养猫。弗莱格本人就是受害者，他说他亲眼见证了自己在感染弓形虫之后，从一个对猫毫无兴趣的人变成了无法拒绝猫的人。换句话说，猫在某种意义上已经找到了一种方式，直接进入你的神经系统，在你的大脑里替自己写了一行代码。喜欢猫，你以为你爱猫是自愿的，但没有人告诉你那个自愿本身可能早就被篡改了。当然，猫不只靠寄生虫，它还有更高明的手段。让我们把时间拨回1500年前，那是一个对猫来说极其危险的时代。中世纪欧洲教会开始散布谣言，说猫是黑暗的使者，是女巫的帮凶。整个欧洲大陆掀起了一场大规模的杀猫运动，数以百万计的猫被处死。正常逻辑下，这个物种应该就此一蹶不振。但结果呢？猫不仅活下来了，而且活得比以前更好。因为猫的数量骤减之后，老鼠彻底失控，欧洲黑死病大爆发，1.4亿人死亡。人类最终发现，没有猫的世界根本无法运转，于是开始重新保护猫，重新豢养猫。猫没有反抗，没有逃跑，它只是等人类自己意识到离不开它。这种不动声色的反杀才是猫最可怕的地方。它从不需要证明自己的价值，它只需要让你在失去它之后痛到无法呼吸。说到这里，必须讲一个被历史遗忘的细节。公元前500年前后，波斯帝国攻打埃及，波斯国王冈比西斯想出了一个绝招，他命令士兵每人抱一只活猫冲锋。埃及士兵一看对面全是猫，愣在原地，无人敢动，因为杀伤猫在埃及是死罪。波斯军队就这样兵不血刃攻克了埃及，猫赢得了一场战争，他自己什么都没做。那猫到底是怎么把自己的基因撒遍全球的？答案出乎所有人意料。科学家追踪古代猫的 DNA 迁徙轨迹后发现，猫传播的路线和古代丝绸之路高度重合，商人走到哪里，猫就出现在哪里。从中东到中亚，从北非到欧洲，再到东亚。但猫不是被商人当货物带走的，是他们自己悄悄跳上了马车和商船。理由也很简单，粮食在哪里，老鼠就在哪里；老鼠在哪里，猫就去哪里。猫跟着猎物走，结果顺手完成了一次跨越整个旧大陆的物种扩张。人类花了几千年修建的贸易网络，成了猫免费的全球扩张通道。这叫什么？叫借力打力。说到这，很多人会问，猫有没有真心喜欢过人类，还是说这1万年的相处对它而言只是一场纯粹的利益计算？2019年，英国林肯大学做了一项实验，研究人员把猫放进一个陌生环境，然后分别让陌生人和主人陪伴。结果显示，大多数猫在主人在场时，探索行为明显增多，焦虑行为明显减少。这和人类婴儿依恋母亲的行为模式高度相似。研究员说，猫对特定人类确实会产生真实的情感依附，不完全是利用。但下一秒，实验里的一只猫在主人刚离开房间的瞬间，立刻开始若无其事的玩具，连头都没回。科学家把这个现象写进报告里，用了一个词：选择性依赖。意思是，他喜欢你是真的，但他需要你是假的。他随时可以不需要你，但他知道
你永远需要它。所以最后，我想请你做一件事：今晚回家不要第一时间去找你的猫，就坐在那里看看它会不会主动来找你。如果它来了，恭喜你，你在它的计划里还在比较靠前的位置；如果它没来，也恭喜你，你终于见识了一个物种是如何用冷漠把另一个物种彻底拿捏的。10000年了，人类自以为站在食物链顶端驯化了万物，但唯独这一种动物走进了你家，睡在了你床上，吃着你买的罐头，却始终没有把他的心真正交给你。你管这段关系叫养猫，猫管这段关系叫战略性合作，而合作的条款从一开始就是他定的。